戦争なら大丈夫。もうすぐ終わるから。日本が負けるな。今年咱们的抗日题材呢，就选择新东亚这个刚更新没多久的模组。这个模组的抗日难度是相当的高的，在这个模组里，我们能够深刻的体会到鬼子那一个师追着我们10几个师砍的无力感。这一次新东亚更新的是校长的内容，正好呢，不管是原版还是其他 mod， 我都没有玩过校长，正好这一次来玩一玩。还是老规矩，先看一看咱们的民族精神吧。首先第一个啊，林森作为中华民国的这个政治主席，实际上呢担任虚职，只能给我们提供无稳定。第二个呢是德国顾问团，陆军经验增长以及计划加成上限修正提升。看这里啊，大家或许还觉得咱们校长这 buff 还行，但是请记住，这是我们唯二2颗正面的民族精神了。落后的工业让我们的发展严重迟滞，薄弱的军工更是让我们成为列强嘴边待宰的肥肉。更不要说我们外强中干的国民革命军，以及几乎可以忽略不计的海军与空军。更何况外有强敌环伺，内有虎豹贪狼，政治上的腐败与落后的国民素质更是一把扎在心脏的利刃。而在短短的1年半的时间里，想要将这些debuff全面清除，无异于天方夜谭。虽然说校长的国策术看上去十分的豪华，但这一切只是为了消除封建与落后，以及绵延在我们中国人脑子里近1000年的奴性思维。校长的国策呢，大致分为4个大类。第一个呢是工业大类，第二个呢是外交大类，可以通过与列强的交涉，与他们索要这个国际的支援物资。第3个大类呢是政治大类，搞什么反腐倡廉，还有这个选举的那一套。最后一个大类呢是国民素质这一个大类。虽然说呢每个国策啊少的有14天、21天，多的呢也就35天左右，但是呢我们在1937年7月7日之前能点的国策呢还是有限的。我们首先点出去腐，然后确立总裁制，这样校长就能为我们提供额外5%的政治点数。前期的政治点十分的宝贵，因此我们需要保证我们的每一个政治点都能用到刀刃上。同时由于我们落后的科研速度，2个科研槽也需要谨慎使用。但无论我们如何选择科研路线，我们必须在1937年7月7日之前将无线电给研究出来。旧时代的军队降低的1%的增援率，我们必须从其他地方找补回来。所谓的增援率，就是在战线宽度没有补满的情况下，我们的部队每个小时填充到前线的概率。如果这个值为负数的话，这就说明我们后面就算占了20几个师，我们的部队也没有办法填充到前线去，因此就会出现一队带溃10几队的情况。而我们的第2个科研槽则是选择工业线的建筑技术，10%的建造速度对我们来说很有作用。我们开局需要修建一条铁路，这是一条从太原延伸到大同的2条铁路。以我们的建造速度，在37年7月7日之前，这个铁路是肯定建造不完的。所以说我们现在需要大量的建造速度的修正，以及国策中增加15%的铁路修建速度的修正。我们国家一共有116个师，不过国军的战斗力嘛，大家都是有目共睹。比如19年丙种师，其战斗杀伤仅有8.8；19年甲种师找一个满编制的战斗杀伤也仅17，不到20。而战斗力最强的是咱们的这个教导师，这是咱们开局唯2的2支德械师，有将近100的人员杀伤。简单来说，我们国军的战斗力10分有9分的堪忧。同时新东亚还给校长新增了一个财政的机制，我们的外汇储备仅有8300万，本月收入大概是200万，而支出却是1100万。财政赤字还会给我们带来负面的影响，但日后与日寇开战呢，我们的财政损耗只会越来越大，收入也会越来越少。因此在咱们整顿财政、债务重组之后呢，咱们需要消耗大量的政治点来弥补咱们的外汇缺失。这也是为什么前期要多存一点政治点数的原因。那么我们即刻派出运输机向3军空投手谕，命他们前往中原地区练兵备战。我们的目的是确保开战之后全军都是银牌师，多一个银牌师就多了一份抗日力量。那么在21天之后，我们获得了100的政治点，确立总裁制已经是板上钉钉。但是我们也不要忘了花费25政治点数拆分一下我们北方的蒙正会。蒙正会的德王复辟之心不死，早有密报表示他已私下联络日本侵略者，即将带着整个蒙正会投降日本。当然历史上肯定不会是中央政府一句话就能成功拆分掉蒙正会的，前有乌兰夫、云继先、朱实夫等人策划武装暴动，打击伪军西进绥远的部署，后有傅作义、汤恩伯等人发动百灵庙战役，收复百灵庙，才完全占据整个绥远。
随着总裁制的确立，校长继续践行他的攘外必先安内政策。只是这一次安内并不是对国内的军阀动手，而是发展国内经济与工业。当务之急便是国内的财务整顿以及债务重组，财力改统增加财政收入，废科减赋增加盐税，同时重组我国的铁路外债与电信外债，额外增加我国的外汇，这样我国就会多出8000万的外汇。5月12日，中国南北分别爆发一项重大事件。首先是北方的德王，他终于穿上了狗皮，成立了伪蒙古军政府，带着蒙古海军的绝密科技投降了日本。第二个事件则是国民党元老胡汉民在广州病逝。胡汉民一直是国民党内部的反蒋派系人士，南方军阀也凭借他的威望割据一方，与蒋分庭抗礼。如今胡汉民病逝，蒋介石也打算趁着这个时机吞并南方的桂系与粤系军阀，遂直接向粤系军阀头目陈济棠发出5条建议。所谓的5条建议，实际上是蒋介石为了夺取两广地区的政权与军权，向陈济棠、李宗仁等人提出了条件。由于当时国内形势复杂，故而陈济棠与李宗仁2人商议后，决定组建抗日救国军，以求争取国内的舆论优势。而我们目前也是有2个选择，要么直接对粤系、桂系开战，或者说我们可以兵发湖南，阻敌于湘南。为求稳妥，咱们这一次还是不要对桂系以及粤系动手了，毕竟抗日在即，随意发起内战是相当不智的行为。由于我们增兵及时，西南军阀被我们阻击于衡阳城外。接着这个时间，我们继续派人去粤系内部分化敌人，收买敌人，以期让南方政府听从中央政府的调遣。7月6日，粤系内部的反陈领头羊出现了，于汉谋通电支持中央政府，故而陈济棠不得不选择通电下野，而粤军的领袖则是变成了拥蒋派的于汉谋。从此之后，粤军正式听从中央军的调遣，并且将仅有的50架飞机全部运往了南昌机场。而在失去了盟友之后，桂系的白崇禧、李宗仁等部面对日益逼近的中央军，他们也不得不选择接受中央政府的调遣，答应中央政府的和解条案。9月6日，随着桂系与中央政府和解的消息传出，两广事变正式结束。1936年10月14日，日本侵略者的武器支援陆续送抵伪蒙边境重镇百灵庙，意图对我国绥远地区发起进攻。晋绥军将领傅作义所部在得知消息之后，决定先发制人，立即进行军事部署。15日清晨，伪蒙与日寇兵分3路向绥远地区发起进攻，绥远抗战正式打响。这场战役持续了近1个月的时间，直到1日清晨，一纸电报送到南京，傅作义率部收复绥远重镇百灵庙。虽只是简单数字，却成了当日头条，让中国人的抗日情绪又达到一个新的高潮。但就在大家等着委员长嘉奖令的时候，却发现南京政府里根本找不到委员长的踪影。那么委员长究竟去了哪里呢？原来委员长已经到了西安，鼓舞东北军将士们的士气去了。委员长不仅积极组织登山活动，还很调皮的与将士们玩起了躲猫猫，甚至在这寒冷的冬季只穿睡衣不穿鞋，与将士们亲切的打成一团。将士们纷纷热情的表示：“你早他妈抗日不就没这事儿了吗？”5天之后，西安事变也是和平解决，校长从西安归来，想必听到百灵庙战役的大捷之后，脸上应该也会勉强挤出一丝笑容吧。随后呢，我们开始扩建我们的军事工业，并且发展工营重工业。军事重工业呢，主要是4个兵工厂，分别是金陵兵工厂、汉阳兵工厂、株洲兵工厂以及珙县兵工厂。一个兵工厂的建造时间呢是148天，而我们与日本开战之后呢，剩下的2个兵工厂就没有办法建造了。咱们先造汉阳兵工厂，可以为我们增加一个25%的科技卡。等148天之后，汉阳兵工厂造好了，咱们再造一个株洲兵工厂，可以为我们提供一个设计商，减少咱们的轻火炮生产花费以及对人员的杀伤。1937年的年初，上年度的侨汇加入咱们外汇储备，总计1亿1100万美元。有了这1亿美元的外汇之后呢，咱们的外汇储备达到了1亿7200万。如果某些人不贪的话，我觉得这笔钱还能再翻个10倍。2月3日，我们开始发展工营重工业。这工营重工业一共是5个，分别是冶金工业，送一个工业的科研卡，并且开启一个工业企业；燃料工业给我们增加2个石油产出，为我们增加额外的5%的工厂产出；机械工业启用一个卡车设计商，并且给我们送600辆卡车；电气工业给我们增加50%的电子学加成；化学工业增加50%的生产加成，增加5%的工厂产出。如果我们与主要国家开战呢，这5个也没有办法点了。不过呢，与之前的兵工厂不一样，这个咱们是可以一起点的。为了咱们中国未来的工业建设，这些工业一个都不能少。
同一时间，东北军内部发生叛乱，我们也趁势收编东北军。这样的话呢，我们会额外获得东北军的20个师。这20个师呢，咱们还是让他们去中原进行一番操演。现在还有5个月的时间，应该足够让他们变成一个银牌师。而完成了军工以及工艺重工业的建设之后呢，咱们其实还可以点。这下面有一个建立现代工业体系以及推进军工产业的发展。不过呢，这个要求咱们的工业化进程达到颇具规模，以我们现在的这个速度呢，已经来不及了。大家可以自己试一试啊，如果全部点工业，有没有时间来点这2个？那接下来呢，咱们加强一下军事教育，并且改组一下咱们的这个调查统计局。3月17日，我们建立了我们自己的情报机构——国民政府军事委员会调查统计局，简称军统。而接下来呢，我们就暂时不点工业线了，因为工业线对我们的增益也是有限的。这里应该是我读了这个更新前的档，所以说出了个 bug， 我们还能点个去腐。那这个相当于送了我们100政治点吧，以后如果有需要的话，咱们再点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开始对我们的国民人民素质进行开化。首先是推进新生活运动，增加咱们的国民素质。随后呢，为我们的人民提高社会福利，增加额外的5点稳定度。之后呢，咱们再普及一下义务教育，并且发展基础教育，给我们增加15%或者说16的科研速度。这个增益呢，对我们来说还是相当有用的。而这个时候呢，大家应该也发现了，4月28日，日本侵略者的这个红标已经悬在了咱们的头上，我们必须立即做出部署，以备接下来的抗日战争。给大家看一下咱们国家军事参谋的搭配，首先是这个陆军司令由咱们的这个何应钦担任，其实呢也可以用白崇禧来担任，他会增加部队的攻击，但是呢白崇禧咱们另有作用，我们要让白崇禧来这里担任步兵部队的专家，给我们增加步兵部队的防御与攻击。之后呢是咱们陆军司令部的 buff， 首先第一个咱们选这个政治忠诚，这个会让党派支持度对我们的这个稳定度提升15%。如果没有这项增益的话，咱们现在稳定度应该是20几或者30几左右。第二个呢，咱们选择随机应变，可以减少咱们指挥官能力的花费。如果日后我们点出1寸山河1寸血，我们的背水之战花费减50%，再加这20%可以减70%。然后是特工选择，这特工呢，除了这3个新增的外，还有几个历史特工，比如陈公树、戴笠、康泽、沈醉、徐元举以及周养浩。不过呢，历史特工都没有几个有特殊的特质，只有陈公树还有戴笠有2个，一个渗透者，一个审讯大师，反倒不如上面的这些新晋特工。不过呢，为了咱们的这个代入感，咱们还是选择历史的，首先肯定就是戴笠了。太原到大同的铁路也快修好了，现在咱们有3个民用工厂在建设，到6月9日就可以全部建设完毕。那么最头疼的就是咱们的这个军队部署了。首先咱们先划分2个战区，分别是华北战区与华南战区。华南战区主要战场是淞沪战场，有的人呢可能已经能够在淞沪战场把鬼子给推下海了，但是呢我不行，所以说呢我先给大家打个预防针啊，那就是我淞沪可能会打得很烂。而华北战场呢有太原这边的山地，所以说呢咱们可能难度没有那么大。之后呢咱们把咱们部队里所有的独立旅的编制单独拉出来，这个独立旅只有6个旧式步兵，软攻不到5点，说不定让他们打个土匪都能被土匪俘虏的那种。因此呢，这些独立旅咱们是不能来作为前线的这个田线部队的，很有可能影响咱们对战局的判断。这些部队呢，咱们主要是用来防守沿海地区以及福建的山地，谨防鬼子从咱们的这个港口登陆。虽然说他们应该是挡不住，但是尽可能的可以迟缓一下鬼子的登陆时间。然后所有的骑兵师也拉出来，这些骑兵师也没有战斗力啊，不过呢，比之前那些旧式步兵要稍微好一点，好歹有8点软攻。这些部队就是咱们中国战场的机动化部队了，全靠他们来赶往前线为我们延缓时间。剩下这些部队呢，看着还有90几个师，但是呢，他们的战斗力都比较拉胯。在点出国策继续军队整理之后，我们会获得一个决议，组建调整师。这个决议可以分2次为我们提供19支德械师，而真正的主力就是这19个德械师，以及咱们原本就拥有的2个教导总队。这21个德械师呢，又只有这个教导总队以及税务总团这2个部队呢有100的软攻，其他的部队呢就只有他们1半左右，63啊50左右，因为他们少一个这个轻坦。这些德械师呢，咱们2/3要留在华南战场，1/3呢留到华北去。距离7月7日还有13天的时间，咱们也是差不多把华北、华南军区的这个部队给它分配完成。首先是咱们的华北战区，华北战区总司令咱们交给了李宗仁，并且指派了孙连仲、罗卓英、张发奎、汤恩伯、李延年以及戴安澜6人归属于这个李宗仁管辖。
同时呢，咱们把桂系还有粤系的部队先给拿了过来，安排了一个军阀部队，由顾祝同担任司令，手下有上官银象以及范汉杰。而华北地区的这个德械师，咱们是交给了戴安澜。戴安澜虽然说只是2级将领，但是他有3功，并且呢，他还是个装甲指挥官。甚至咱们把仅剩的2支有这个装甲的部队都放到戴安澜麾下，希望能够在华北战场给我们打出一点成绩来。而华南战区的司令，咱们交给了何应钦，麾下是薛岳、陈诚、卫立煌、张治中、杜聿明以及胡宗南。而华南战区的德械师由咱们校长亲自统辖，麾下是王耀武、关麟征还有宋希濂。华南战场咱们是把淞沪地区围了个水泄不通，把丘陵地区的这个地形都优先占领了。不过呢，我觉得以咱们的目前的这个战斗力，想要防守住鬼子的进攻难度还是比较高的。我们只有一个要求，南京必须坚守到1938年，给咱们第一批的工厂迁移提供时间。而在华北战场，由于和美协议的签订，我们中央军是没有办法进入河北地区的，所以说呢，咱们只能在阎锡山的领地以及咱们的黄河领地先在这里驻军，等日寇入侵北平的同一时间，咱们迅速进入河北地区。1937年7月7日，日寇汉人发动卢沟桥事变，拉开全面侵华战争的序幕。7月17日，蒋介石发表了著名的庐山讲话：如果战端一开，地无分南北，年无分老幼，无论何人，皆有守土抗战之责，抱定牺牲一切之决心。从1874年到1894年，从1900年到1915年，从1928年到1931年，中国人已经向日本人退让了63年。当侵略者的枪口再次举起，试图用他们引以为傲的武力让温良的中国人再次退让，那么中国人将用行动告诉他们，这是一个在5000年浩瀚历史中千锤百炼过的民族。你可以一次次的将他击倒，但却永远无法将他击败。无耻的侵略者们或许永远也想不明白，为什么中国人永不屈服。同胞们，我们的东北3省已经实现6年之久，然而战端已经烧到了北平的卢沟桥。不说卢沟桥也可以任人压迫强占，那么我们500年的古都北平就会成为昔日的沈阳。是故北平成为昨天的沈阳，那么我们的南京也就不难成为今天的北平。如果战端一开，地无分南北，年无分老幼，人人皆有守土抗战之责，皆有抱定牺牲一切之精神。